好，现在讲设定的部分哦，设定，到时候要调整设定之前，还是建议先跟我讲，然后我在远端再跟你们讲一下仔细的操作流程。好，我现在先讲一遍，让你们知道。这个 IP 啊，绿色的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的吸气压力，目前是正25，吐气压力啊就是 EP 吼，吐气的压力是-30。现在这个啊是北北的状况是 OK 的哦，因为北北比较瘦一点，我怕再强一点啊，北北可能会觉得太刺激哦。目前是这样，但如果要调整要怎么调整？这边有一个 menu， 这个菜单的按键哦，选单给它点进去。这边第一项啊就是 setting， 就是我们的设定值，按 Enter 进去哦，它就会跳进去它的设定页面，按这边出现很多数值哦，我们都不用管它，只要看这个 IN inhale pressure。INP 哦，就是我们的吸气压力，吸气压力啊要调整，我们就用上下键调下去。确定要选这个，我们就按 Enter 下去 ，Enter 它就会跳到右边来哦。这时候我们就可以透过上下键去调整这个压力值哦，往上按它就会越来越大哦。那我们现在目前设定在25，确认了之后我们就按 Enter 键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调吐气压力值，就是 EXP 哦 ，EXP 就是我们吐气压力值，我们往下选，这边。确定 Enter 键按下去，它会跳到右边。哦，它这个也是我们可以调整压力，负越多越强。哦，它抽的时候越强。哦，目前的话是-30。好，确定了，我们就按 Enter 键，全部都好了，我们再按 Menu 把它按回去。哦，原本的画面，它这时候设定值就会改变。哦，设定是这样。好，如果有不清楚再打给我，跟我说这样。好。